主题就是太湖望诊，诊断那个胃食管反流病与院方的实用性结合。其实我会分两个方面哈，先介绍那个胃食管反流病，然后过后呢，我才想那个验方的实用啊，就是胃食管反流病呢，它和那个太湖的那个结合。然后呢，第二章呢，我们就开始来认识这个位置，开始来认识位置吧。第二章吧，啊，对，来认识位置呢，其实大家呢，我们一定要知道原理，要知道胃食管反流病它的那个地方是从哪里来的。其实呢，基本它都是从那个胃，大家看得到那个胃哈、哦，就是我们在上焦的位置啊。其实这一个呢课程就在我们的太阴阳明论里面。我现在我才记得，因为太多年前学习了，现在我去找资料的话，我才知道原来之前开始的第一个课程，在太阴阳明论里面就讲到这个胃食管反流病是非常仔细的啊。大家有机会呢，又打广告一下，还是去学习吧啊。然后呢，我们先看这个上焦的这个位置哦。上焦呢，你看它那个胃，然后那个兜一样的就是胃了哈。然后呢，它到那个跟食管之间的那个位置呢，它就是叫做贲门。天天他们讲的贲门炎，就是这个地方就是开始的。然后呢，它和这个我们的中焦和我们的下焦有没有关系呢？和我们的大肠和我们的小肠有没有关系呢？啊，大家去思考一下。但是呢，其实是等一下再讲吧。然后我们再讲第三章，第三章，OK。现在呢，胃食管反流病呢，现在还是在第一波部分哦。啊，胃食管反流病它引起的这个疾病呢，我们就看得到它是在贲门炎啊，它就是我们那一个好像一个你看一个袋子的地方和食管的那一个中间的那个位置，因为我指不到它，所以我就只能这样来解释它。那个地方呢，就是叫做贲门。它那个地方，你不要看那好像小小的那个贲门的炎症，不是那一个地方，是要在就是胃跟那一个食管啊，对，那个贲门炎，然后上到去上面呢，它就是食管炎啊，然后它其实这一些呢，只是他们引起的疾病啊，引起的疾病，好像平时我们不会讲，患者也不会告诉你我有贲门炎或者是有食管炎了，除非他们真的是去检查的。但是呢，咽炎呢，他就会告诉你啊，我喉咙不舒服，晚上的时候喉咙干，有咳嗽，有气喘的，或者是胸口痛、背后痛，这些呢，患者就会跟你讲他的那个症状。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考虑有没有胃食管反流病。以前呢，我们呢都是听症状来决定一个疾病，但是呢，我希望我们还是从望诊吧，真的有这个几率是很高，从那个望诊去学习的。好，再接着下去吧。胃食管反流病引起的症状，刚才讲的是疾病哦，这个还是第一个部分哈。症状呢，它就是讲咽喉呢，它有异物感。但是呢，他不懂，他不会告诉你他的那个咽喉是什么感觉，但是他就是讲那个咽喉就是不舒服就对了。然后呢，他也不会跟你讲我有反酸哦。有时候啊，大家不要去问，我们从舌头看得到人家胃食管反流病，然后呢，你还想要去验证一下，然后呢，你就问他你有反流吗？然后讲他跟你讲没有的时候，我跟你讲，你就会你的头脑就会卡嚓。然后平时我讲的咔嚓呢，就是你会卡住了哈。然后呢，过后呢，他有时候他也不会跟你讲他烧心，他会跟你讲他胸口痛，然后就是有声音嘶哑啦。咽喉炎呢，其实这真的是很多的。但是我希望大家呢，从这个慢性咳嗽、哮喘、
肺的这个纤维化，或者是这个肺炎里面呢，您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啊。之前呢，有一位师兄他分享过关于这个哮喘的啊，我是非常深刻那个印象，就是用胃食管反流病的那个方子去治疗的。还有呢，它会引起我们的胸口痛，很多患者他会告诉你他背后痛的，但是呢，我们就没有想得到，因为平时你讲他胸口痛，我们想到心脏啊，心窝痛，我们还会想到食管啊，或者是胸，或者是心脏，或者是胃，但是背痛呢，我告诉您，大家一想到背痛的时候，哎，就是脊椎的问题，脊椎骨的问题，哎，那个病人他脊椎骨有问题吗？颈椎有问题吗？腰椎有问题吗？但是呢，你有想过他有没有这个胃食管反流病的这个症状呢？所以他有没有这个胃食管反流病的舌头呢？所以我们要去思考的。还有一个呢，就是失眠的啊，失眠呢，或者是食欲不振，也是会有看得到了临床的，因为他们都吃不多，因为他一吃多，他那个胃部就不舒服，所以他肯定是食欲不振的，肯定是哪差的，因为他们吃不多啊，在那个情况。但是那个失眠呢，他们就会有时候你在失眠底下呢，你不会想到这个疾病。但是呢，我们老师呢，他在治疗这一个失眠的时候，其中一个就是用栀子豉汤的啊，大家再去看一下六经分治的时候就有一个这个情况啊，然后我们再接着下去吧。啊大家开始再继续笑吧啊，不好意思啊，刚才那个哎呀，已经因为笑点过了，笑点，所以有时候东西呢就是要一刹那的，就是笑点过了呢，就是笑点过了，哎，真的是，本来还想要给你们枯燥的生活呢，有一个啊，其实我当时我看这照片的时候，我也觉得可笑，但是过后呢，因为我们失眠，为什么？因为我们躺平或者是平躺大家躺平平躺啊，那个，因为我是外国人，所以我有时候这些字句呢没有关系的，对于我都是睡觉就是平平就对了。然后呢，他的那个大家看一下哦，不要再看猫了哈，不要再看猫了哈，转过来一下去看那一个我们的那个太湖的那个，不要天天去看那个猫。那个太湖的那一个图呢，就是大家去看它胃里面的那个压力，它会导致我们胃食管反流。我特地把它变成红色的啊。然后呢，它还有一个肠里面的一个压力。刚才我问大家下焦有没有可能，其实很多老师他都知道有可能的，所以还是没有什么疑问的高点。然后呢，就是肠压力高也是会的哦。你看肠它那么远的一个地方，其实我们的肠是真的是很长的，你很难想象的。我们有多高，它不懂得乘以多少，但没有关系，大家回去找一下。然后呢，它就如果你大便不通的话，你下面大便不通，但是它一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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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着下的话，其实它就是很多东西了。所以你看它大肠、小肠啦，它就是影响到那个胃，再上反到那个食管，这样是不是很高呢？有这可能吗？有的，我告诉大家啊，所以它还是会影响到胸口痛。其实你们知道为什么会背痛吗？因为它那个气，因为它反流的时候，其实它就是胃部的一个胀气，它胃里面的胃胀一胀起来，因为大家看不到那一个，没关系，就是代表所以它会影响到背痛了。你们想象一下吧，啊，用头脑去想象一下。好，再接着接下去吧。胃食管反流呢引起的症状总结呢，这个是从老师的那个脾胃的课程来的，有大肠哦，然后有那个有大肠的，如果他有那个便秘的、腹胀的，都可以考量到这个疾病。然后他有那个脾的症状，我们讲的脾的话，其实就是胸闷呐、大家要知道脾就是心口那个地方闷。食管呢，它有热有痛的，有时候患者他就指着你跟你讲那个胸口，他会热会痛
但是呢，他又怀疑第一大怀疑的点，他会